就这些。那天呢，正好进行联机演练，所以迟了1天才进行了物理隔离。像这些都是进行基础演算的机器，最多也就是相关数据泄露出去，倒是没太大问题。不过，根据 IT 部门网络流量的记录，这数量好像对不上吧？啊，那肯定是有一些个人电脑忘记断开连接啊。不过你放心啊，这个个人电脑从来就不允许拷贝内部资料，应该没事的。为了以防万一啊，还是检测一下吧。我倒是无所谓啊，可是就怕有些人可能会有意见。你想啊，5秒刚刚出事儿，都人心惶惶的，现在又来查个人电脑，这没事儿的，所有人电脑都查，这又不是针对谁。啊，其实我倒觉得没什么意义。你想啊，这个电脑里就算当时有重要文件，可是后来全都删了呢。哪怕是删了，也会有数据记录的。这个我倒是不太懂啊。不过我会请相关的专家，就算是一块废弃的硬盘，它也可以数据还原。这么厉害呀！情况怎么样？目标进商场了，老6那组人在跟。今天有收获吗？暂时没有。周炼给我的感觉，他真的特别用心的在经营那家餐厅，完全不像是把它当做掩护。苗飞怎么说？他也跟我承认他怀疑周炼，但是也没有提出更进一步的线索。那天你说所有人都可以帮你，我不可以，为什么？哦，因为你是我的直接领导，又是我最佩服的人，所以我就……咱俩现在这种状态已经影响工作了，有什么话不能说开了，这对话仅限于咱俩之间，行吗？你这个人呢，工作中是我的得力助手，生活中反而是你照顾我比较多。行了，你先把“但是”2个字说了吧。杜梦，只是我对你这个人呢，一开始的心理建设就是建立在朋友的基础上。心理方面特征的问题，我们都受过培训，你懂我在说什么。这我都知道。对不起啊。这有什么好对不起的？是我自己太后知后觉了。作为朋友，这是我的过错；作为上级，这更是我的责任。你没有做错任何事情。这种事儿，你能不能就别当案子来分析了？
行，你说的这些我都清楚了，我也接受。这样就挺好。但是，你对我家的资助我还是不能接受。你就当是我借给你呢，或者你可以这样想，你是借了一笔没有利息的贷款。当然了，你要想给我利息，我也是接受的。那不能超过银行的利息。哟，他俩和好了呀？你看我干嘛？他俩和好了，你不好了？怎么可能？我是多大度的一个男人？感情这种事儿啊，只有一种男人会大度。哪种？渣女。